身穿黑衣黑裤的男子到便当店买午餐，凑上前看一看菜色，但刚好站在便当店走道堵住了进出动线，也挡住了后方这名蓝色夹克男子的视线。对方提醒要保持安全距离，只见这名黑衣男往后倒退几步后，竟然拉下口罩，拿个手机在对着他拍说：“你再咳，你再咳啊！”我转身的时候，刚好他有拿下来一点点。便当店员工说，确实看到黑衣男拉下口罩，但到底有没有咳嗽不清楚。9号早上11点多，台北市南京东路，当事人到便当店买午餐，认为后方排队民众没有保持安全距离，想说好心提醒，结果引发纠纷。他指控对方拉下口罩的短短2秒钟故意咳嗽。看看现场，传统便当店多半都是开放空间，如果真的在这里咳嗽，疫情期间难免让人心惊惊。会，我会蛮害怕的，我就会可能会离开那个地方的。如果是故意的话，那应该会想要出声制止他吧，希望他戴上口罩。多数民众说，在排队会保持安全距离，如果碰上故意咳嗽事件，有的人因为害怕纷争会选择离开，有的则是会主动制止。但遇到这种状况，虽然会害怕，却无法规范。假设这个人真的有确诊而且明知的话，除了会被传染病防治法给处罚之外可能也会构成刑法的伤害罪跟重伤害罪。非常时刻，民众都绷紧神经，就算在外排队被提醒保持距离，也别拉下口罩，让人害怕。TVBS 新闻刘忠平、吴欣燕台北市报道。网上看新闻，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